连红不断的人不是运气好，而是有准备。他们用工具自动监控全场，用提醒代替盯盘，用数据代替感觉。这款专为滚球打造的足球预测工具，正是为了帮助用户抓住临场关键节点而生。它不依赖主观猜测，也不提供模棱两可的推荐，而是基于海量赛事数据与实时比赛动态，构建出一套稳定可靠的分析系统。系统能够精准评估比赛的破蛋可能性。当比分长期僵持，多数人陷入观望时，工具会通过算法识别出进攻端的细微变化，在进球趋势明确前及时发出破蛋提醒，让用户提前布局比分大小球或走地玩法，抢占市场变盘前的高价值窗口。所有提醒均由系统自动触发，依托大数据智能分析引擎，结合场内表现与市场反馈，确保信号真实有效。长期实测显示，其在关键节点的趋势判断准确率稳定保持在 80% 左右，为用户提供了高置信度的决策参考。它不追求单场暴利，而是专注于持续输出高概率信号，帮助玩家建立稳定的操作节奏，逐步实现连横不断的良性循环。整个过程无需手动盯盘，系统全天候运行，自动筛选值得关注的赛事，并通过手机、电脑实时推送关键提醒。无论是主流联赛还是冷门赛事，只要出现高概率转折点信号，都会第一时间送达。它不划单，不包装，不制造焦虑，只提供清晰可追溯的数据支持。看球不再是凭感觉、压注的赌博，而是有依据、有节奏的理性决策。在这个信息为王的时代，真正的优势从来都属于那些懂得借助系统把握时机的人。用对工具，连红也可以是一种常态。